保障人士啊！哇，那个新的科研大楼的设计啊，好亮啊！阿妹，你知不知道？30年前，年轻的我就喺凯达机场嗰度搭上咗一架去佛山嘅飞机，朝住我创业嘅梦想踏出了第一步，成就咗今日嘅我。机场对我嚟讲，就好似一个将我带往外面花开世界嘅恩人，系无数年轻梦想嘅起航点。30年过去了，我终于都可以功成身退，快来看看那个老朋友啊！杰出青年，上五中几嘢啦，真系百二岁命咩？春晓孟浩然，咪住，阿咪，你听唔听到啊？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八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先生，好诗好诗啊！年轻人，估唔到你年纪轻轻，对古诗词都有几深嘅认识。咦，你手上呢本，莫非就系《唐诗三百首》？冇错。就是在下最爱的《唐诗三百首》啊！啊，系咧，年轻人，今日天气咁好，做咩一支弓响到吟诗啊？哦，冇，在下系修读中文系嘅，今日自幼就热爱吟诗嘅朗诵，每逢星期日我都会喺度高声吟诵噶。啊！咁香港国际机场嘅美景，又确系引人入胜嘅。年轻人，难得我同你有缘，又志趣相投，不如咁样，以后每一个星期啦，我哋都相约喺呢度，一齐交流下诗词歌赋啦。黄叔，我都退休，好得闲。就系咁，我就每个星期都同方总交流切磋。吟诵诗歌，甚至突破咗年龄同埋社会阶层嘅限制，成为咗知音好友，忘年之交。老赖咪让关斋个咪怕系跌乱，เราจะตามรบร้อนทอนความทั่วร้ายทำลายล้างสิ้นมาบนดินหรือจะบินบนฟ้าท้าทายผู้ไว้ลายหมดแดงเจ้าแห่งกำลังใครมากวนถึงรังรังรอไม่ได้ต้องไปปราบมันให้มันลงนรกกลั้นไม่หวั่นใครรวยไอ้หมดแดง X X X就是这样，我就跟方总讲了自己想成为吟游诗人的梦想。已过有唐诗，美国有唐诗，是一个国际性的吟诗比赛，到时全球的诗词爱好者都在洛杉矶齐聚一堂，争夺全球唯一一个吟游诗人的宝座。是几架势，那你报名没有？在下还在犹豫着。自细伯爷同埋先生就教落喺香港呢个城市，应该稳稳阵阵，乖乖地读书打份工，唔好啊追求嗰啲虚无缥缈嘅梦想。所以，哎，年轻人，睇嚟我要同你讲一下我个少年往事。曾经的我都系一个好似你咁嘅后生仔，胸怀壮志，但又唔敢实现。
住啦，有一个佛山的师傅，佢邀请我去做咸鸭蛋生产厂的厂长。当时靠咸鸭蛋创业致富那个年头啊，简直系痴人说梦啊！连个女朋友都睇我唔起买咸鸭蛋，但系我都踏上咗前往佛山的飞机，踏出咗脚步，向住未知的世界进化。方总话：唔好害怕其他人的目光，梦想无分贵贱，每个人的梦想都是独一无二的，无论几奇怪，都有追求和实现它的价值。而为了达成自己所想，就必须要有踏出第一步的勇气。就好像他以前去佛山卖咸鸭蛋咁，我而家都要飞去洛杉矶吟诗啦，美国我来呀！